大家好，我是菊枝。今天呢没有王健，只有我一个人也是在给大家做一个这个游戏体验视频。这个叫 Badland 2，就是崩坏大陆吧？我也不知道怎么分，就是坏的烂，坏的地什么的。反正你们也知道我英语不好嘛，英语还是靠王健。所以呢，这个游戏其实是一种简易向的闯关类型游戏吧。先给大家来体验一下。这也是玩了一段时间从第一关开始吧，毕竟是游戏体验视频嘛。其实我和王健也有单独两个人闯关或者是比赛什么的，也是挺有意思的。大家可以下载这个游戏，虽然呢这个游戏花一些钱，但是我不是花钱下载的嘛，大家也都知道，我怎么可能那么有钱？前一阵那个怪兽嘛，就是4399游戏助手里面，你们也可以到那里面下载一些，它就是分享 ID，然后你就可以下载一些游戏。所以嘞，我就在那里面下了很多游戏，花钱游戏免费下，这也是挺好的。万一时间过了以后下不成了，多后悔。这游戏呢，就是靠你触屏，就是你触屏幕中的任何一个地方，然后来控制它飞行或者是它不能控制它，你不能控制它左右，但是你可以控制它的飞行。你一直摁着呢，它就飞起来，什么的。我现在从新一关开始吧。这种石头是变大，然后这个是减慢。这关我知道怎么过，掉下去，好，冲过来，没吃到那个，能过吗？能过吗？不能过，不能过，不能过，哎，重来。这是那个变大的一定要吃，如果单人过关。然后这是碰后面的炸弹，好，Oh no，我一不小心碰到了上面那个炸弹，帅的飞起啊！好，这个算是吃到了。哦，好大好大好大！我感觉我现在飞行特别困难。飞行特别困难。好，现在又快了。吃下下面这个，这种就是多增出来一个。不知道你们看没看出来，它其实是个苍蝇。一个派上去吃。好，这个再不行不行不行，不能吃那个了。希望不吃那个也能过关。我的两个兄弟都没了像我这种高玩怎么能败给这种游戏？我不相信。看好了，我今天一定要打过这个游戏。这关不过，我誓不为菊之身为我 ISO Juice 的这个声誉再来，我就不相信我还过不了这关了我一世英名的高玩这期可能是我最后一期视频了，大家请珍惜吧。又没吃到。我行，你行，我不跟你计较，我大人不计小人过。我这回还过不去，我还过不去。好，那我们重新体验一下这个游戏呢，它其实还是有别的关卡的，就例如这里有这个双人关卡，就是这个 couple 两个人可以一起过。像我呢，现在身边是真的没有人，怎么办呢？我一个人过两个的。来看好了这是你左边一个屏幕，右边一个屏幕，还是从第一关来吧？我看一下，这就是第一关看这边会有两种这个屏幕，然后左边点一下，右边点一下，它就开始了。我现在已经不知道哪个是我，哪个是另一个玩家，不是另一个玩家，就是另一个我。以后呢，另一个我都给他起名叫做 Tommy，你们不要问我为什么。这个呢也是一个人多控制嘛。等等等等，什么鬼什么鬼？怎么我一个就这个好残忍，这个好残忍，这个好大凶残减速减速，这给我干爆了，干爆了，干爆了！刚才有点失态刚才那是我的 Tommy 不是我，不是我，不是我。扔过来，吃这个，好，好，好，过来一个，过来一个，好，好，好。一个人玩真的很不顺畅。
我不相信这个减速这个东西啊。完，哎，粉的全军覆没。看，这就是要靠这种牺牲小我拯救大我。这游戏就是这种，你要懂得团队配合。你不懂得团队配合，你不帮队友争取时间，你是永远过不了这个游戏的。好，继续。这个尖刺扎完人了以后，应该扎完会穿透吧？我记得。但是因为可能太小了的事吧。哦，又有减速。我能少吃点吗？像我这种睾丸，我至于吃那么多吗？啊啊！刚才又不是我在控制这个游戏，是 Tommy。哎，好，过来了，过来了，没吃到，好啊，这回两个都出来了，哎，不行不行，一个人真的控制不了好这个双人啊，先让他下去，好吃减速，然后派这一波过，我这种高玩我是不会输给这个游戏的。好，我过来了啊，我就说嘛，高玩怎么可能会输给这个啊？哦哦，等等等等，什么鬼什么鬼，跟牙签似的，牙签尖和牙签棒就在这给我一顿戳，嘿嘿哎哎哎，这不道德，我一个过行不行？我就一个过，我这样能好控制一些，我就一个过这个一关。什么鬼什么鬼？好吧，其实呢，这个游戏呢，它还是有别的地方的，就例如你看这个，这什么我也不知道，反正呢，它就是挑战模式，就是两个人比赛，哎，也是自己单人再给大家体验一下，可以给大家看一下，这里有好多地图，后面也是靠你来完成那个任务来开启的。哦，好酷好酷！哎，这两个关没有玩过，那就开始试一下这个关吧。这个是呢，你可以靠攒分数和，哦，这是什么？这是什么？Star Wars 吗？哦，哎，有趣有趣有趣，这个我可以找人尝试一下。嘎死你啊！不错不错不错，但是呢，单人确实是缺少了很多乐趣，没有双人那么有意思。再给大家体验一关吧。哎，怎么又是这关？不对呀，我没有清除吗？我一个人控制两个角色，而且还是在单挑，感觉好无聊。我不相信，哦，红的战胜了蓝的。下一关，这个是你摁起来然后飞，比赛竞速。竞速，这样吧，蓝的那个是 Tommy，红的这个是我。橘汁嘛，对不对？橘汁总是要变得红一些。哦，橘汁好大，Tommy 好小。我也不知道我在说什么。来来，走起走起。哦哦，我一直分错了这两个地方，我把红的当成左边屏幕，蓝的当成右边屏幕。哦，过来了过来了过来了，好，赢得比赛。这游戏呢，大家也都是可以体验一下的嘛，虽然花些钱，也没有多少。啊，像我这种呢，就想尽各种办法来下载游戏的人呢，你们不要和我计较，好吧？那本期视频呢就到此结束了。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视频，别忘了关注哦，谢谢大家，拜拜。